在新西兰啊，有个著名的国际级旅游的打卡点，我们叫做西海岸鸟岛，本地人称之为 Murray Organic Colony。其实那里坡上的鸟，主要就是南尖鸟，它属候鸟类。今天嘛，我主要说的不是那里的鸟有多好看，也不是要展示那里的风景有多美，我要给各位一起来看看鸟岛的海浪与人和鸟共舞的场景。各位，每当大潮时期，海水蟹高潮均浑浊，显得特别的壮观微妙，场面冲击感十足。大家现在看到的是2020年元月1号下午，当地时间7点半到8点半拍摄的画面。话就不啰嗦了，我们就直接看片吧。怎么样，朋友？这里的海浪还有点意思吧？谢谢您的观看，再见。